上一回我们做了分色极其潦草的 SD 飞升自由，今天寻思着斯特利的双头马克笔正好到货了，所以简单的为各位结合一下，测试一下效果。之后我也会把这套笔放在我的交流群抽掉。这套一共是12支黑白灰，基础紫色、机甲蓝色、机甲灰色、机甲绿、装甲绿、天蓝色，最后是暖色调的基础粉和机甲黄还有机甲红。在使用前，首先查看一下笔头，如果是尼龙材质的话，应该涂色也会比较均匀，而且呢不易留笔痕。我最早入坑的时候呢，用过纤维的笔头，相对纤维的笔头来说，这种尼龙的是出漆更加的顺畅，主要是没有毛屑。涂装之前，请将零件的表面清理干净。如果是初次使用的话，记得要先把笔摇匀。在最开始笔头上是没有墨的，所以需要按压笔尖将空气排出，直到出漆。接下来就可以正式开始了。当然，在笔涂后需要等待一段时间，颜料就可以自然流平了。各位心急的朋友也要注意啊，完全干燥的时间应该是24小时。在此期间呢，还是最好不要触摸。等干燥完之后呢，该上消光上消光，该上水填补细节的补细节。双头笔的好处就是尖头是可以用来涂细节，而细平头呢是可以涂大面积。这样的话，狭窄的部位和大平面都可以兼顾得到。主要是也挺巧的，这款飞升自由的颜色基本这个马克笔都有。刚涂完是水润润的，挺好看的。白色的覆盖力也是挺强，涂完线条状之后呢，感觉很平整。给各位看个好玩的。摘除掉眼镜之后，感觉这中间是有一个独眼，并且在你调整头的角度时还能跟随旋转。最后这是部分涂装的效果。我记得他们家的618大促活动好像已经在进行了，一直是持续到6月18号，因此视频呢也等不及给大家全部涂完了，赶紧端上来看看效果。如果各位想看完整体的话，我后续会把涂装完成的版本放到动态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所有内容，感谢各位收看，我们下期很快再见，拜拜。